停啊？我那新买的车。哎呦，真不好意思啊。什么不好意思啊？这样，要不你进保险，要不我报警，怎么弄？那不行，私了了吧。别说私了啊！我不跟你私了，私什么了啊？这我新买的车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啊，这是我打的车呀。不是你什么情况？你怎么今天开这个车了？新买的。没有，哎呀，汪洋的车，我不是跟你谈事儿吗？就借他车出来了。哦，我借我朋友的车，你现在撞了人，我怎么跟人家交代啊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那不好意思有什么用啊？我这，你这样这样，我也不跟你进保险了，我耽误不起。你赔我吧，2000块钱，赶紧的。500吧，不然还是走保险吧，对我来说都一样。对你来说都一样，那。哎呦，我真倒霉！今天你打了个什么车？这是，来来来，500块钱转过来，哎，快点！钱过去了，大哥，你开车注意点，知道吗？哎，好嘞，珊珊，谢谢啊，大哥，别坐他这车了，不安全，上我车，我带你走。哦，行。哎，那师傅，我把这段路费先给你付了啊。还付他什么钱呀？上车，别管他了。什么破司机这是吧？往后倒啊，你别踩错了，慢点儿。这汪洋哥是发大财了吗？换了个路虎啊！是啊。哎呀，真倒霉！你说我这借他的车出来，我这就撑撑面子，我还给人撞了，这怎么跟人说？太不好意思了，这事儿弄的。我这他这发动在哪儿？给我一气，我都忘了。哦，我在这儿。啊。挂档了，哎哎，给我，哥哥哥，这个啊，你看这个 ，PRNDS， 哦哦哦，这对了吧？现在记好了吧？记好，扶手都，走啊。